民进党民代陈明文在高铁上遗失300万元新台币，外界质疑现金的来源。陈明文自称钱是从银行多次提取，却拒绝公开取款的记录，无法服众。但是台湾法务部门官员蔡必仲却出面为陈明文开脱。国民党民代就质疑说，检调机关的主管上级为陈明文澄清脱罪，这是在指导办案。陈明文5号召开记者会，声称300万现金是从银行分次提领的，用来给儿子去菲律宾开奶茶店。不过，陈明文的律师表示，因涉及隐私问题，不方便公布提款记录。这个案件已经进入司法程序了，所以我们准备好这些资料要向检察官或者是法官来说明。第二个，因为这个是涉个人的隐私，所以不方便将它直接摊开来，做媒体的一个拍照。国民党民代质疑取款记录不是机密，为何不能公开？另外，陈明文不直接汇款，而是随身携带重达5公斤以上的现金，也非常不合理。300万到底是什么时候从哪一家银行领的？分几次领？时间还有哪一家银行名称？公布就好了，这个不是什么机密，公布之后大家就了解了，不需要这样的神神秘秘。现在基本上用这么大额的现金的交易其实少见了。针对外界质疑陈明文是否涉嫌洗钱，台内务部门负责人徐国勇表示，钱没有带出境，没有洗钱问题。台法务部门政务次长蔡必仲也跳出来为陈明文开脱，称这些钱是陈明文的妻子从银行多次提领，每次不超过50万元新台币，不需要通报。国民党民代质疑检察官还未着手调查，督导洗钱防治业务的主管蔡必仲就已公开为陈明文脱罪，这是在指导办案。你今天怎么可以讲这些话？这非常非常的没有公正的立场。外界认为陈明文用手提箱装300万元现金坐高铁有太多不合常理之处，但民进党当局官官相护，最后恐怕很难真相大白。